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海鲜拼盘，好久没吃鲍鱼了，今天来个鲍鱼，上面放的是鱼籽。洗头吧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海鲜拼盘，先吃咱家自己种的大樱桃。看，好吃的樱桃是可以掰开的。特别脆爽。
好几天没吃海螺了。上面放点辣酱，抹的都是黄。哇！今天买的螃蟹是真不错，看，全是黄，主打黄好吃。老足了。哇！来一个小八爪，这样小的特别嫩，它里边那黄我吃不了。这是在我们市场买的三文鱼，感觉一般般吧。哎妈，买辣根太多，泪流满面，买辣死我。还行。
这块全是大根儿。哎呀妈，就好像还是他爸给我挑个根儿。看来找我报仇我在这。今天咱们来吃海鲜拼盘，终于今天可以吃海鲜了。先来个大扇贝。这上面是鱼籽。哇，都是花。蟹肉，萝卜饺。
鱼嘴。多大呀？拜拜。Hello， 今天咱们吃夹馅虾的拼盘，然后格外吃3个海螺，辣劲都去了啊。还给你们看一下这个脑子，刚才吃那个老大了，有点化大了。